被资本家骗了。这3个免费神器被资本家痛恨，尤其是最后一个。第一个是 Super Copy， 你是不是经常遇到很多这种网站不让你复制的情况？它能打破这种限制，你只需要打开这款插件，然后就可以一键复制你想要的文案，无论是文献啊、资料还是图片，这个插件都能一键的复制，主要是完全免费。第二个是 Magic Copy， 你是不是经常遇到一个喜欢的图就想抠下来？它能直接抠网页上的图，然后你只需要点击图片，右键点击选择 Magic Copy， 即可瞬间完成抠图操作，然后速度快且完全免费。第3个是沙拉词典，就是你在浏览英文网页时看不懂怎么办？只需打开沙拉词典，轻轻一划，它就能自动翻译这个当前的英文信息，甚至还有单词的各种词义解释，工作学习都十分便利。这个也是免费，就是快去试试。我是一木，势必拆解分享全球的工具神器。